感谢所有的老师啊哈。那所有老师看一下我们给的资料啊。那我们今天特别就是以座谈会的方式啊，座谈会的方式。那好，那里面的资料呢，等一下我可能会先做一开始这个政策啊，还有一些宣导啊。那我们第二节呢，第二节大概就让我们所有的老师呢可以做所谓的对话。那我们很有可能哦，每个领域的老师代表召集人可以起来讲一下话，好，看一下我们自己学校到底有哪些是不太清楚的，我们马上就可以做回答。好，那我先提供我们再来分区到校服务的时间啊，分区到校服务的时间。那天我们在明德楼上这个分享的时间点，我们后面综合座谈就有提到这些。那所有老师可以看一下你手边第一面的资料里面，可以把您需要去参加的场次把它圈起来，好，把它圈起来。那我们现在原则上因为要结合多元评量，好，为什么把多元评量这个划线呢？刚才有很多老师有提到说，到底分享是要分享我们实作那个教案吗？其实，在这个5堂课18小时里面，那个18小时多元评量是6小时，那重点是多元评量还有2小时必须分享，好，那个部分是等同于有研习时数的，所以我们在到校咨询分享的时间呢，是属于多元评量，好，是属于多元评量。那再一次请所有召集的老师回去跟现场的老师讲，是分享多元评量。那我们自己学校会等于说是推派一个同仁啊，那个同仁就可以分享这个部分。好，那3月13号就会第一个场次开始了啊。好，那这边呢，就是辅导团的网站里面呢，马上就会有出现所谓的这个研习的资讯啊，那研习的资讯，那老师可以去翻点这个所谓的上面到校服务的时间表，好，到校服务的时间表。那这边就是刚才所提到的实作呢，我们那些教案其实原则上都可以写差异化、有效教学，还有多元评量这3点。那实作的作业，您就交给教务主任就好了。好，您就交给教务主任。那有些教务主任会提到说，就4月几号，4月20几交就好了。可是呢，前面有几个场次已经在3月13啊、4月初就已经参加了。好，那其实就是把多元评量分享就好了。那你的实作呢，后面再交给教务主任就可以了。好，那这个部分要记得。那如果现场的老师呢，他觉得他不要用手写，他想要用打字的，那电子档就会在辅导团的网站上可以下载。网站上可以下载。好，那这个就是时间表。那现在呢，跟去年有点小变动，就是像今天呢，我们的时间报到时间是1点40到1点50，实际上报到时间到2点，所有的研习都从2点开始，为的是我们大台南很多老师他要所谓交通车程的部分啊。那所以这个部分讯息给所有老师知道，如果您本身在学校有需要请假，那这个部分都要提供这个讯息给老师。那原则上我们都希望到4点半左右就给老师离开，好，但是这个课表上面都会写5点到5点半，好，那这个部分要请老师见谅，因为这个部分我们才可以申请参合给所有的老师知道。好，那其中呢，多元评量实作这边挂的是2小时，
那这个就会给老师知道说，他是为了要你的研习时数，研习时数2小时。那分享呢，每校原则上是3到5分钟，3到5分钟，看学校的状况。那我附带提一下，有些在上学期有分享过的学校呢，你可以选择再分享，或者是就可以直接就不分享，这样，给所有的老师知道一下，好，那辅导团里面呢，就是说所谓的咨询服务，直接就点上咨询服务这个部分主题就看得到。好，那里面也有学习薪资，那刚才那个教案的部分就会放在学习薪资里面。再来呢，5月1号我们有所谓的研习，是5月1号在金城国中，5月22号在明德国中。那天现场的老师也有提说，我们秀出这个是不是规定一定要参加？那我要告诉所有的老师，其实我们办的研习呢，原则上都希望，比方说大概40个，40个。那你想要报名的，原则上当然希望每间学校推派一个老师出来。但是很多老师看到，比方说，这个主题不错，可能会很多老师挤不进来，那所以我们原则上是希望老师能够多多参与我们的研习。好，那研习的资讯呢，大概也会放在这里面，研习的资讯放在这里面，好，再来呢，就是今天比较重要，要给所有的老师知道，在附件1的部分呢，有所谓多元评量的征稿，多元评量的征稿。那这个部分呢，是我们今年台南市呢，其实其他的县市大概没有要做这件事。那我们坦白讲，就是说台南市呢，包含食育的部分都是领先在全国啦。那多元评量的部分，我们也期望也可以在全国里面，我们是做领头羊的动作。所以呢，我们会请老师1语2次，就是各位在多元评量分享的那位同仁，他可以主要来投稿我们这个多元评量征稿，那也让他觉得说，我出来分享是很不错的。那征稿呢，我们原则上就会依照教育部那个所谓的征稿的这个稿费、稿酬，那给的会给现金，给现金。那如果您的学校投比较多，那您的现金会越比较多，那也回馈给我们所有的学校召集领域的老师那也可以给领域做使用。然后第二个呢，就是食育教材的甄选那因为以往在前几年，国小和国中的辅导团的团员，他们都产出食育的部分。那不知道各校到底有很多老师其实他很愿意还要再写，那这个部分我们就出一个甄选的教案，最主要是可以让所有的老师提供这个平台给让他知道。那好像前几年都有台南市自己在做精进教学这个优良教案的甄选那好像已经停办了1年了。那这个部分我们健体团我们就针对食育来做，那也把这个讯息带回去给所有的在现场的老师鼓励他们来投稿。好，那到这边大家有没有对于辅导团的部分有没有一些想法，或者是刚才有什么报告的部分有比较不清楚的地方？有一些事情要跟这个我们辅导团建议因为我们在推动学校这边很多的这个议题都是上级指示的一些议题，然后呢，本校都是以这个学科为导向的学校，1年科在学校相对比较没有什么地位，但是一样要做这么多事情。那每个1年科的老师，像我们健体领域我们很多老师也是当导师健教老师也是当导师然后凑在一起的时间不太多那有一些东西要交代给他们，希望他们可以协助推动这么好的一个教学的一个崭新的这个活动有点难度，
是不是希望我们这个辅导团可以浓缩像刚才的一些多元评量啊，还有差异化教学，还有有效教学这部分的一个定义，以及他确实希望我们要做的一些教案，用个浓缩的5到10分钟的影片挂在那个辅导团那个，然后让我们的学校的那个首页的网站上可以去连接，然后就让我们的领招回去的时候呢，可以将一些重要的资讯呢，跟我们那些老师讲，请他自己上去看那些重要的资讯，可以知道他要做什么事情，要交什么样的报告。这个部分呢，我想会比我们来这边开会，然后再一资料给我们的其他同仁呢，还要有效的多了哦。因为有时候我们转达跟看文件的时候呢，有非常多的一个疑问啊，那有可能我们口才不好，或是没有办法交代的比较详细的话，就会误解这么好的一个这个活动的一个宗旨。我们希望可以完整的表达给我们的同仁可以知道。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那个食材的那个什么教育的那个教案，是不是比较偏向我们的那个建教的部分的老师参？如果是的话，那我们就让我们比较清楚的知道，我们要把这个样子的一个讯息，充分的让我们的建教老师知道一下。好，以上报告，谢谢。教学部分的方面啊，可能很忙，没有办法去专心的去研发你的教学的方法，还有评量啊。当然了，最希望的话就是我们有辅导团会有一些教学的一些影片最新的，因为辅导团的话，他们在接触的话可能是最新的甚至国外的一些有关教学的技巧这些影片这些知识的话呢，也希望辅导团不吝指教的话，就把这些影片还有知识呢放到辅导团的网页。我们同仁很忙的话，有时候可以去抓一些影片，抓一些可以看一下可以帮助呢同仁呢在教学上呢有更进步更先进，才不会说又没有时间又在忙着说要教学今天要教什么这两个礼拜或3个礼拜要教什么有些同仁真的很忙也感谢辅导团。因为我刚刚也是刚好就是有想到一些问题，然后想说因为我本身也是中华国中的健康教育老师，然后想说就跟玉萍老师做一下交流这样子。那我当然这边首先感谢一下辅导团提供我们的交流的平台，因为上面有一些可以下载研习的一些讲义。那还有就是之前我们有遇到，就是上一次那个好像蔡田心老师分享的研习的部分，然后我们要下载的时候有一些的疑问，所以我们在上面有做一下意见的交流，然后马上就可以得到一些回应，所以真的很感谢辅导团提供这样的一个平台。那我刚是想要跟玉萍老师讲的是说，因为对于食欲这个部分那个我觉得它涵盖的范围就是我个人可能就是觉得没有一个很完整性的概念，就是我觉得说可能我自己的认知是觉得说它好像是以我们平常就是一般健康教育有在上的营养教育为一个基础的延伸。那因为之前有看过食欲它里面有提供的电子书，那我们点进去看的时候，它里面还有提到就是好像要推在地食材的部分这样，然后还有一些实作，像里面有一个示范东山咖啡的部分，然后还有就是那个用餐礼仪的部分这样子。然后我不知道说这个食材，我们要推这个食材的部分，它有没有一个完整性的一个概念或内容，还是说，因为像譬如说我们康轩版的3年级下学期，它现在就有讲到一个食补，就可能会有中药材的部分这样子，所以我就不晓得说，这个部分的话是我们整个都可以涵盖在我们的食欲的内容里面，还是说其实市场上原本就是有设定的一个概念这样子。然后当然现在有很多实案的一些问题，我相信这个健康教育老师在上课的时候应该都会把它纳入课程里面，只是我们对于这个完整性的概念觉得好像都是东一块西一块这样子拼凑起来，可是我们并没有一个很完整性的一个流程这样子。不知道说这个内容是不是我们也可以把它编在我们的教案里面这样子。谢谢。然后辅导团的志成老师、玉萍老师，在座体育伙伴大家午安，大家好。我大概有几个新的，刚刚坐在那边，因为我跟志成是老同事然后今天
要先说一下为什么我在这里。之前我会比较不好意思告诉人家说，我是由校长代表来参加各场会议。其实上学期我参加了不少，然后大家都会想说，校长为什么要自己出来啊？你是好吧照呢？所以第一个我要觉得很棒的是，我看到各位在坐在这里，让我心里非常的羡慕，因为我们学校没有体育老师，也没有健教老师。所以我们没有这个体育的召集人，然后我们每年的体育课都是怎么出现的呢？都是要非常的祈祷，到了8月的时候，教育部同意我们可以有一个增资专长教师，然后呢又要聘得到他没有跑掉，然后我们才够把这一整年的体育课程、健教课程推展得很顺利。那当老师不见的时候，那这个重责当然就回到我们学校8位老师的身上。所以我看到各位坐在这里，我真的很羡慕，因为你们都非常的有专业啦哈。然后，所以第一个我要拜托基层也可以帮我们这样的小校反映的是哈，因为我们学校的这样的状态，例如说要来分享多元评量，或者是要参加这样的征稿或者是实力的教案比赛的时候，我们会努力的去做啦哦，但是有时候可能会，说不定会挤不太出来，我们会尽量参加，也请帮我们反映我们的困扰。例如说，我们要参加这样的多元评量的分区座谈的时候，我心里就想说，搞不好到时候大家会看到我出现也不一定，因为4月3号是有新化区，那左镇国中跟我们是共批一个体育老师，所以当天他一定会去参加这一场研习。那4月10号是他在左镇上课的时间，所以他不会来参加4月10号新丰区龙崎区的分享，所以说不定我要出现了啊。所以这个是第一个可以帮我们分享这样的心情啊。如果可以的话，让我们有一点小小的空间，尽量去参与。然后第二个我想要分享给大家的是，因为各位可以知道，我们这么小的学校，大家最近一定是背班的，也盲班的啦哈。不过我想分享我们在学校的小小的心得，可以把它变成压力不那么大。我在这学期里面，我们学校吃了2次的火锅啦。那因为我们学校人很少，所以我们就把所有的学生都集合在一起吃饭。然后有一天，我们辅导主任他在记忆学程的时候跟我讲说，像我们今天要吃火锅。我说为什么要吃火锅？他说上一次买了太多的菜没有煮完，所以这一次要把它用火锅煮掉这样。我说好吧，那我心里在想说，如果我们就是让同学把这个火锅吃完了，为了要吃火锅，大家都知道火锅要拖很长，对不对？他还特别跟我商量说，可能11点半就先下课，大概吃到什么时候？大概吃到1点，这样好舒服，对不对？我们好像去外面聚餐这样。那我心里就想说，这么长的时间，如果只是吃火锅，那好像有点浪费。所以，我在那一次吃火锅的过程当中，我就要求我们主任可以做几件事情。第一个，可以做安全教育的宣导，例如说，火锅的那个卡式炉有危险，那教导孩子怎么使用。那接下来那一次，那你进到餐厅之后，平常可能都玩一玩、叫一叫都没关系，可是那一天有火在那边，安全就特别重要，安全教育就被我用上了。接下来那个吃火锅的时候，我会想要特别夹给自己多一点，然后好吃的你就吃，不好吃的你就不吃。所以那一次我们为了这个也把食欲放进去，让他知道说你很不想吃，但是我们都要用分配的，每个人都要吃，就把食欲也放进去。最后我们还把一个品德教育放进去，跟老师的关怀放进去。我们在每一桌安排一个老师，让老师跟孩子一起吃火锅。那个老师是桌长这样。你要弄活都是老师弄。那利用这样，我简单的分享就是，我们利用这样的活动各位可能会觉得那食育的教材很麻烦，对不对？那如果
刚好你有在做其他活动跟这个有相关，我们的建议是，以我们这样的小学校，如果回去跟老师说要写一个实力教材，当然没有人要理我了哈。你就可以知道，那我心里想到就是，那上一次那个健康促进的计划里面，你要求要做这个啊，我就会跟老师讲说我们就把上次那个吃火锅那个过程写一写，跟接触的计划放在一起。那如果真的要我们教，我们就会看到我们就是以吃火锅为主，这是我们学校的实力这样子。跟各位分享，当然是说，如果可以这样子做的话，你在学校老师的压力底下会少一点点啊。我只能说少一点点，它绝对不会变少，但是会让你心情快乐一点。那第二个小例子是，我说大家会有点昏头转向是，教务处今天大家是昏头，我很佩服，看一斌主任还可以坐在这，因为今天是那个交出校校卓越跟那个阅读磐石计划的 deadline， 今天一定要交出去。那我们可以马上可以坐在这里，表示他们学校已经处理完了。我今天早上要出门的时候，我还看到，我还刚收到我们组长寄给我的计划，我刚刚才用手机看完一次。那我都要分享的就是说，例如说像这样的事情啊，大家一定会有很多事情要做，所以我给我们老师的分享是你可不可以不要把它当成它是一件作业可是老师就会说它就是一件作业我就是不想做，所以后来我就让老师倒过来做一件事情，我让老师去想一想，如果你是校长，你想要在你的位置上你想做什么？后来我们老师就说他想要做什么东西。那我举个例子是，我们学校老师就说，那我可不可以做竹炭皂？我说好啊，那我就找钱让他去做竹炭皂。所以我们这次的计划里面就有一个竹炭皂。另外的老师就说，那竹炭皂自然就用走了。那另外一个他就说，那本土语言因为是市场政见之一嘛，那我可不可以用画的画出竹子上面写那个台语这样也叫做本土语言。所以我的意思是说，老师后来因为经过我们倒过来想如果你是校长，你想做什么最轻松他们就想我做这个就好他做出来的东西我就尽量把它放到我们要教的计划里面去。那所以跟各位分享的是或许接下来你要做的多元评量跟食欲也是让你很痛苦的事，不过如果倒过来做什么事让你觉得比较快乐，或许会做得比较甘愿一点。不过最后我真的佩服大家可以把我们孩子教得很好，因为3岁的孩子真的很需要健体老师可是我们没有，所以真的很佩服大家